今天天气不太好，然后浪特别大。第3站拜县要结束了，可能接下来2天都要赶路。准备从清迈走了，去曼谷。现在他们2个在看那个票怎么去。你笑啥？我就觉得这个体验好新奇，我怕它跟那个火车上一样，但我又觉得它比火车上好，所以我一直在笑。你没坐过这种过夜的？啊？你没坐过过夜的？没坐过，你坐过？我坐过。啊？Never。你坐过就是车上面有床的吗？没有。我坐过。我觉得我坐过那种绿皮火车已经很久了，没想到你坐过过夜的。有点输了。哇，你啥都输。我很。这个里面全是在等 check in 的人。都是。我们要抢先第一个去 check in，不然让 check in 啊，我们等死了。你 check in 以后你还要睡觉吗？啊？你 check in 以后你还要睡觉吗？要啊。要睡啊。那我们要不先去走一下吧？看把行李寄存到哪里。你觉得这个酒店会闹鬼吗？我已经无所谓了。Krabi， DD 546 ，Roll 是14、15。啊？哦，我看错了，我以为延误了。对，14、15。
全是贝壳。哦，全是贝壳。但都是那种碎掉的。这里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海螺。没捡到，被冲走了。这个啊。看。啊。爸爸在走。捡到一个好看的。快快快！有吗？有一个这个是活的。哇！走。坐哪边你觉得比较好？我觉得坐这边风景要好一点。可以，这块人坐满了，我跟你这样对着坐。对。我们上岛是他吗？是的。这个是我们的船。这是什么？好土。OK， 小心哦。哇，这个还挺陡的。怕吗？今天天气不太好，然后浪特别大，然后小姐姐已经把救生衣穿上了。你敢下去吗？不敢，那我要脱了衣服。哦，我知道。是啊，我也要光脚。把这个打，哇，这个项目很好。这个到底是啥东西啊？全部都是，你们看，这个就是海参。我的妈呀，这个像蛇一样，太大了。把船停到这里，我们距离海岸差不多有1公里。我们从海里走过去。走吧。我靠，误打误撞，然后来了一个全是没有一个游客的一个餐厅，然后它这个店的物价就是生腌那些均价5、60，包括螃蟹、生蚝这些。对，然后三文鱼也是。而且就是他家这个分量是我见过泰餐里面最足的。烤鱼这么大一条。这那个烤鱼好像才60、70，好60还是70块钱。对，反正很便宜。我们结完账看一看，要不要等菜上席再拍一个？我的妈呀，这个满汉全席！我们看了那个菜单，然后加上我们的预算，我觉得目前我不知道是这个价格，你觉得大概会是多少钱？我觉得就最多600到700，最多600，最多。它这个很特别啊，好有特色，就是感觉就他家的泰餐给我的感觉是你和你在外面吃到的任何一家泰餐都不一样。不是游客餐。对。就比如这个，我们不知道啥饭，看的是 chicken， 然后就点。这个是鸡脚。啊？这个是鸡脚。不是。这个是鸡脚，我问他了，他说这是 chicken feet， 你看这鸡皮啊。哦。好特别哦。我说好特别，好特别。还有这个，我也觉得很好吃。小姐姐，
还便宜吗？便宜，这一顿这么多海鲜220块钱，和你预期里面的。比我预期的稍贵一点。不用说，我们点了几个菜，1个菜、2个菜、3个菜、4个菜、5个菜、6个菜、7个菜、8个菜、9个菜，点了9个菜220块钱，我觉得还是便宜的吧。是的，它冬阴功很好喝，但冬阴功太辣了。满头大汗。就是这个汤，大家点的话，就冬阴 soup 的话，要点的话一定要点的是不要 spicy。这个是真的把我就是辣的，就是有点怀疑人生了。这可是吃缺牙齿毫无感觉的人。对，但是这个汤又巨好喝。点评一下，生蚝最有特色的生腌，非常多的香料和酱料。三文鱼一般 no good 的鱼不好。还有 barbecue 那个 beef。那个牛肉就是超级香，牛肉超嫩，带一丝丝甜，然后牛油也巨香，然后这个鱼就是非常的鲜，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鱼，反正就一点咸味都没有。这个鱼是我觉得不吃鱼的人都能吃的那种。配上它的 sauce 超级好吃，然后会吃点这种绿化带。然后这个鸡脚就是我们以为是冲鸡脚，因为想吃那种傣味，然后它炒出来就是一粒一粒的，也很好吃。然后这个汤我很喜欢。真是太辣。你以为结束了吗？看这啊！哎呦，这个小哥哥是谁呀、现在是网红啊！现在是网红了，有点红了，不认识人了。你谁啊？认不识人了。对呀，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来，你看，人生的第一个100万播放视频，也是新人第一个，也是新人，真的这个比我赚米的速度快多了。要是赚钱的这么快就好了。对，有一个人一直发黑屏，然后是私密账号，然后我们说，我说这个人肯定过得很不好，他就说肯定。这样的小后爸。开直播了啊。开。然后怎么说话？说什么？先开啊，进点人再说。等一下，换个封面，换啥？不换了先吗？录个视频，直接这样吧，直接主打歪吧。老鼠对有点歪，主打真实。我要去通知亲朋好友来进直播间了，让林青来我要通知大家了，就这样吧把抖音号整出来。通知父老。我看不清，这样我 OK 吗？你起码给我看清一下吧，不要让我一个人讲话。我就这样，我就过来看，我这样就能看清了。开呀。开了啊。你放点音乐吧。放一点。